2025年，标普500指数再次创下历史新高。美联储迎来新任主席，华尔街整体情绪偏乐观，高盛和德银纷纷将指数目标上调至8000点。然而，在这一片表面繁荣之下，投资者需要警惕潜在风险。即使市场持续上涨，投资者辛苦积累的资产也可能在未来1年内面临结构性下行风险。市场的风险往往不是在谷底出现，而是在高位积累，隐蔽而危险。在过去30年的投资生涯中，我经历了亚洲金融风暴、科网泡沫以及全球金融危机，从中得出的核心经验是，市场在达到极致繁荣时，风险已经在暗中累积。正如投资大师 Steve Eisman 在次贷危机中所展示的案例，独立研究与数据分析是识别潜在风险的关键。目前，美国经济呈现 K 型分化特征。所谓 K 型经济，是指经济增长呈现极度分化，一部分行业快速上升，而大部分实体经济缓慢下滑。数据预测显示，2025年美国 GDP 预计增长约5000亿美元，其中超过4000亿美元，也就是80%以上，主要来自 AI 相关资本支出。换言之，如果剔除 AI 的贡献，美国大部分经济几乎处于停滞状态。这种分化解释了为何股市创新高的同时，许多投资者的个人账户并未获得相应收益。大盘的表面繁荣并不能代表投资回报的普遍性，投资者必须理解经济增长的结构性特点，识别真正能够产生长期价值的行业和企业，而不是被表面的指数涨幅误导。可以用一个比喻来理解当前的经济结构，想象一个班级，平均分看起来很高，有80分，但是如果你仔细分析成绩单，你会发现这个平均分主要是班上几个天才学生每科都考了100分贡献的，而大多数同学的成绩其实都很低。那么这个班级的整体教育水平真的健康吗？我们现在的经济状况就是类似的偏科结构，少数行业像火箭一样飞速增长，而大部分经济体，包括传统制造业、消费行业和服务业，增长乏力，甚至可能下滑。如果把 AI 这个单一引擎去掉，美国经济的其他部分几乎没有增长动力。可以进一步形象化的理解，这就像一架巨大的波音747，表面上飞得又高又稳，但4个引擎中只有1个在全力运转，其余3个几乎熄火。如果唯一的发动机出现问题，整个系统将面临严重风险。这种经济结构的分化也直接反映在股市中。标普500指数今年虽然上涨了17%，但涨幅高度集中在7大科技巨头身上，大多数传统行业和中小企业的股票表现却相对挣扎。这就是典型的 K 型分化，这也解释了为什么许多投资者会有这种感受。新闻里不断报道股市创新高，但个人账户却没有明显收益，甚至出现亏损。原因在于你很可能持有的正是 K 型经济中向下的那一部分资产。换句话说，你以为的繁荣，实际上可能只是少数行业的繁荣。所以，当你看到大盘指数不断创出新高，当你听到周围的人讨论股票又赚了多少的时候，我希望你能问自己一个核心问题：我所投资的公司是处于 K 型经济中向上的一部分，能够享受时代红利，还是处于向下的那一部分，被经济结构无情的边缘化？如果整个国家的经济增长过度依赖单一、高度不确定的 AI 领域，本身就形成了系统性风险。这也引出了我们今天的第一个，也是最重要的警告：不要被大盘指数的表面繁荣所迷惑。投资者必须深入分析经济结构，识别内在裂缝，找到真正具备长期增长潜力的方向。我知道此时很多人可能会提出反驳， AI 是未来，是第4次工业革命，它怎么会是风险？看看英伟达的股价，看看 AI 正在带来的各种应用，这明显是百年一遇的机会。我承认 AI 确实具有革命性潜力，它正在并将继续深刻地改变世界。但作为理性的投资者，我们必须分清2件事：伟大的科技与优秀的投资机会并不总是等同。历史给我们的教训非常清晰，互联网是伟大的科技，但当年的投资者中有很多最终血本无归。这也印证了投资大师彼得林奇的观点：当所有人都对某个资产深信不疑，并认为它只会上涨时，往往正是需要保持警惕的时刻。现在的市场情况是，只要一家企业与 AI 相关，其股价就可能迅速上升，盈利能力和商业模式的稳健性反而不被关注。投资者普遍在为一个未来的预期买单，而这个未来充满不确定性。为了理解这种潜在风险，我们来看一组比 GDP 更具参考价值的数据。根据美国银行的估算，仅仅是谷歌、Meta、微软、亚马逊和甲骨文这5家大型科技公司，2025年的 AI 资本支出预计就达到3990亿美元。更进一步，德意志银行预测，到2030年，这些公司在 AI 数据中心上的累计投资可能高达4万亿美元。4万亿美元意味着什么？为了给大家一个参照，
这相当于美国在1960年代推动阿波罗登月计划所投入资金的10倍。经过通胀调整，当年美国登月计划有明确的国家战略目标，是为了在冷战中取得技术和政治优势。而今天，这场科技巨头的 AI 投资豪赌却被德意志银行分析师称为没有保证回报的投资。为什么没有保证回报？关键在于至少2个制约因素，这2个瓶颈像拦路虎一样阻碍着 AI 的持续发展。第一个瓶颈，也是最核心的约束，是电力。正如我之前提到的， AI 的发展终极限制在能源上，训练和运行大型 AI 模型需要巨量电力，数据中心本质上是巨大的电力消耗机器。根据高盛预测，未来几年数据中心的电力需求可能增长175个百分点。过去10年，美国电力需求年均增长不到 0.5%， 而 AI 带来的新增需求可能将这一数字推高至 2.5% 到 3%。到2030年，数据中心的用电量可能占到美国总用电量的 12%。建设新的发电厂，无论是传统能源还是新能源，都需要数年甚至10年以上的时间。电网升级同样耗时耗力，即便科技巨头已经把目光投向太空或其他长期能源解决方案，这些方案也需要时间才能落地。如果电力供应跟不上， AI 的发展就会被卡在瓶颈上。第二个瓶颈是需求和变现能力。当前的 AI 投资很大程度上是一场企业间的军备竞赛，各大巨头纷纷购买英伟达芯片，建设数据中心，并不是因为他们已经找到清晰可行的盈利模式，而是害怕在竞赛中落后。这是一种典型的从众行为。问题在于，这些巨额投入能否真正转化为可持续的利润？未来的杀手级应用在哪里？当前我们看到的许多 AI 应用，如聊天工具或绘图软件，并不保证企业或个人会持续为其付费。以英伟达为例，第3季度财报显示，其营收同比增长超过 60%， 数据中心业务创历史新高。但这种增长很大程度上是建立在科技巨头囤货行为之上，可以类比为淘金热时期，所有人都去抢铲子，卖铲子的公司赚得最多。现在的英伟达就是那个最赚钱的卖铲子的公司。但是如果投资者花了多年投入巨额资金，却发现挖出的金子不足以支撑预期，他们还会继续投入更高成本去购买新铲子吗？答案显然是否定的。一旦这些科技巨头发现 AI 的投入产出比不及预期，开始削减资本开支，那么对上游芯片和硬件供应商的需求就可能出现断崖式下降，整个 AI 产业链的估值逻辑都将面临严重挑战。因此，对于 AI 投资，我们必须采取两手策略，一方面承认其革命性潜力，另一方面保持清醒，认识到当前的市场狂热可能已经形成巨大的泡沫。作为理性的投资者，关键是思考如何在这场盛宴中既参与其中，又能够在风险显现时安全退出。这正符合我长期分享的10倍股3阶段投资框架。在第一阶段，优秀公司的潜力往往被市场低估，可能因为暂时的负面消息或新商业模式未被理解，导致股价低于其长期价值。这正是价值投资者的最佳切入点，我们可以用较低成本获取未来巨大的成长潜力。第二阶段是验证期，公司业绩开始爆发，商业模式得到市场认可，股价稳步上涨。这个阶段回报率相对安全，但通常不如第一阶段惊人。第三阶段则是被市场过度吹捧的阶段，如大部分 AI 概念股，目前股价已经脱离基本面，市场充斥着各种美好故事，这时候股价涨幅最快，但风险也最大，散户容易在此阶段进入接盘。如果你希望系统学习如何发现第一阶段的潜力公司，而不是追逐已经被过度炒作、随时可能破裂的泡沫，我诚意邀请你了解我的10倍股课程。我将30多年的实战经验浓缩为一套普通人也能掌握的投资方法，相关课程链接可在下方资讯栏找到。记住，投资先求知，这比盲目跟风、将血汗钱当赌注要安全且理智得多。如果说 K 型经济是市场的结构性裂缝， AI 泡沫是悬在头顶的达摩克利斯之剑，那么接下来的风险更加隐蔽、危险，它像潜伏在平静水面下的巨大冰山，一旦撞上，后果不堪设想。这就是私人信贷市场。这个概念在日常新闻中很少出现，但其规模之大足以让人吃惊。根据最新数据，到2024年底，全球私人信贷市场的资产管理规模已经达到约 3.5万亿美元，这一规模甚至超过法国和加拿大的年度 GDP 总和。那么什么是私人信贷？简单来说，私人信贷是指不通过公开市场，而由大型基金和资产管理公司如黑石、阿波罗等直接向企业提供贷款。由于绕过了传统银行体系，这类投资缺乏严格的金融监管，使私人信贷市场成为一个高度不透明的黑盒子。这种结构让人不禁联想到2008年的金融危机，次级房贷正是危机的核心。
当时华尔街将大量低质量房地产贷款打包成金融产品，例如 CDO 担保债务凭证，并贴上3A 评级出售给全球投资者。整个过程复杂且缺乏透明度，没有人能准确判断这些产品中到底包含多少不良资产。最终泡沫破裂，引发了全球性的金融灾难。大卖空的主角 Steve Eisman 曾警告，私人信贷市场与当年的次贷危机有一个共同点，缺乏透明度。当年的房贷虽然复杂，但投资者仍可通过购买穆迪、标普等信用评级机构提供的数据追踪每月违约情况。然而，私人信贷顾名思义是完全私人的，市场中没有统一资料库，也没有标准化监管报告，贷款质量、借款人的偿付能力，甚至贷款条款都不透明。这意味着，如果私人信贷市场出现问题，几乎没有任何预警机制，它不会像传统金融风险那样缓慢显现，而可能在投资者毫无准备的情况下突然爆发，带来巨大冲击。你可以把它想象为在晴朗的夏日午后，突如其来的闪电毫无征兆地直接击中目标。最近市场上已经出现一些令人警惕的信号，两家看似不相关的公司突然崩盘，背后都涉及严重的财务造假指控。据报道，这些公司使用同一批资产，例如汽车，重复向不同贷款方抵押借款，可以类比为一个人将同一套房子的产权证复印10份，然后向10家银行申请抵押贷款，荒谬而危险。虽然这两家公司并非严格属于私人信贷领域，但他们的倒闭被视为整个信贷体系潜在脆弱性的警示。当监管宽松时，人性的贪婪容易被无限放大。更令人担忧的是，过去2年美联储大幅加息，利率长期维持在高位，导致越来越多企业面临偿债压力。那些在低利率时期大量介入私人信贷的公司，现在正承受借贷成本飙升的困境。虽然利率已经下调几次，但仍处于高水平。瑞士银行近期警告，预计到2026年，私人信贷市场的违约率可能上升3个百分点。在3.5万亿美元的市场规模下，这意味着近1000亿美元的潜在损失。这一数字足以对金融体系产生重大冲击。因此，私人信贷市场成为市场第3个巨大裂缝。它通常隐藏在公众视野之外，但一旦经济衰退，企业盈利下滑，偿债能力下降，潜在风险可能像多米诺骨牌一样集中爆发，与 K 型分化和 AI 泡沫等问题叠加，这有可能形成一个完美风暴。我理解，听到这些风险，部分投资者可能会觉得过于悲观。市场不是还在上涨吗？标普500指数不断创新高，华尔街的大行预测达到8000点，这正是投资最具挑战性也最吸引人的地方。市场情绪往往是最有效的反向指标，这也是我一直强调的原则。我们需要做逆向投资者，在别人贪婪时保持谨慎，在别人恐慌时敢于布局。为了帮助大家更客观地评估市场所处的历史位置，我将介绍2个关键指标，这2个指标可以看作市场的照妖镜。第一个重要指标是周期调整市盈率 CAPE， 由诺贝尔经济学奖得主罗伯特·席勒发明。它与普通市盈率不同，不是只看当年的盈利，而是衡量股价相对于过去10年平均盈利的倍数，并经过通胀调整。相比普通市盈率， CAPE 能更准确反映市场长期估值水平，抚平经济周期波动和盈利起伏。目前标普500指数的 CAPE 约为40，单看这个数字可能感觉不大，但放到历史长河中就显得异常高。过去140多年的记录显示，这一水平只有在2000年科网泡沫顶峰时被超越过一次。当前市场估值甚至高于1929年大萧条前夕。历史数据显示，当 KEEP 处于极端高位时，未来10年至15年的市场年化回报率往往为负或极低。这意味着以当前价格购买指数基金并持有10年，很可能无法获得正收益。第2个指标是巴菲特指标，它计算一个国家所有上市公司总市值与该国 GDP 的比值。巴菲特本人认为，这是衡量市场估值水平最直观的单一指标，它反映了市场证券化程度。如果股价涨幅远超实体经济，指标就会飙升。目前美国巴菲特指标约为 222%， 而历史合理区间大约在 75%到 90%， 这表明市场泡沫化程度已经非常严重。结合2个指标，我们可以得出明确结论，市场情绪已经过热，估值极高，风险快速积累，而大多数投资者尚未意识到这一点。正如查理芒格所说，理解激励机制可以预测结果。当前华尔街的激励机制是追逐短期业绩和目标价，而没有动力揭示潜在风险。我的责任则是告诉你真相，帮助投资者建立正确的投资观，保护资本，实现长期财富增长。那么，在这样的高估值、高风险市场下，普通投资者应如何应对？我给出4点可操作建议。第一，全面审视投资组合，诚实评估每一家公司的基本面，
重点关注：一、估值是否合理，购买价格是否基于实际盈利而非未来故事；二、是否具备竞争护城河，包括品牌、技术、网络效应或成本优势；三、是否能产生持续稳定的自由现金流，而非依赖持续融资；四、如果市场出现30%甚至50%的大幅回调，是否有信心继续持有；五、如对任何问题不确定或答案为否，应考虑减持或替换为更优质、估值合理的公司。第二，储备现金，等待机会。在高位市场持有一定比例现金是防守策略，也是未来投资机会的弹药。真正的财富往往在市场低迷、优质资产价格折扣显现时创造。巴菲特在2025年第三季度末持有超过3800亿美元现金和短期国债，正是在等待低价买入优质资产的机会。第三，关注公司内在价值，而非股价短期波动。不要被每日股价红绿影响情绪，应像企业主一样研究商业模式、管理团队和长期价值。股价只是价格信号，最终会向公司内在价值靠拢。当你理解公司价值，就能在市场波动中保持冷静。第四，持续学习，提升投资认知。投资是一场长期、持续的学习过程，市场在不断变化，游戏规则也在调整。唯一不变的是，投资者必须不断研究，提升认知水平，才能跟上市场的步伐。这也是我创办这个频道并打造投资课程的初衷，希望帮助大家建立独立的投资体系，而不是盲目跟随热点或消息。展望2026年，我们将面临多重不确定性。首先是美联储的权力变动，现任主席鲍威尔任期在5月到期，新的主席人选可能会受到政治干预。如果新主席偏向政治立场，可能导致政策过于宽松，进一步加剧通胀压力。同时，2026年投票委员会将迎来4位新地区联储行长，其中3位被视为鹰派，这意味着即使总统希望降息，也可能在票委会中遇到阻力。这种内部分歧将增加市场对美联储政策的预期不确定性，提升波动性。其次是美国中期选举的不确定性。历史数据显示，执政党在中期选举中失去多数席位的概率高达90%，尤其在众议院选举中。过去的数据还显示，总统任期第2年的中期选举年通常是标普500回报率最低的一年。若共和党失去对国会的控制，政策利好可能受阻，这将对提前计入股价的公司构成压力。但随着选举结束，政治不确定性下降，股市通常会在年底回升。综合来看，2026年的市场既充满挑战，也孕育机会。波动性将淘汰意志不坚定的投机者，同时为做好准备的价值投资者提供低价买入优质资产的机会。正如我的30多年投资经验所示，真正的投资大师往往在别人最恐惧的时刻诞生。最后，我希望大家在市场狂热中保持冷静与理性，同时积极参与互动。请在下方留言区分享你的观点，你最担心哪种风险，或者你发现了哪些被市场低估的投资机会。如果你觉得本期内容有价值，请点赞、订阅并分享给关心投资的朋友，这样你就能第一时间获取我们的更新。我们将复杂的经济与投资理论通过实事案例简单讲解，